各位好，今天是7月16号，昨天呢是7月15号，昨天是刚好解严啊。今天是解严后的这个大家获得真民主的第一天啊。那今天我们的最主要我们要探讨是一个就是反造假，然后台湾的司法呢到底有没有这个公平审判？那台湾的司法的问题，大家都在谈司法改革，外面呢、啊，立法院外面呢、啊，都还在陪审参审呢、啊，在这个抗争啊。那我想最主要的问题，其实台湾的司法最严重的问题呢，是在于人啊。然后人最主要是带有假面具的人啊。然后我们知道，如果信诉有问题，然后这个案子就没办法公平正义。当检察官呢，就会发动的所谓的滥权起诉、滥权追诉啊。那这个问题就其实蛮严重的。那我们今天最主要谈山坡段的这个造假啊，这个图上面有山坡段的造假。哎，那张图那怎么看不到？哎，有一张图，你都看到吗？在右边。啊？哦，在右边那里。后面。对。哦。啊？后面。啊，这里对。山坡段的这个造假，那这个牵涉到台湾的一个司法，我们所谓台湾司法原本呢、啊，大家都知道，大家讲到检察官都知道是所谓的最高检跟高检跟地检，可是像检察官呢面临的一个大家也是被大家迫害的对象啊，大家希望检察官呢变成是行政官，所以现在检察官慢慢也变成行政官了啊。所以检察官的在法务部的组织法里头，他的次级单位呢，竟然把这个最高检跟高检、地检挪到最后面去。那前面呢，竟然是廉政署啊，跟这个所谓的行政执行署。所以其实他的次级单位都是行政机关。那昨天有人到苗栗呢去案情申告，苗栗的地检署呢上面就打出了标语呢，就依法行政。其实这个就欧陆法系的真正念过刑事诉讼法的人呢、啊，会觉得很奇怪，因为我们知道整个刑事诉讼的开始发动机关，按照刑事诉讼法228条，他是检察官，然后最后整个程序上诉程序这个程序呢，这个、基本程序第一审程序呢，跟这个上诉程序呢。都是这个检察官担任里头的重要的点啊，但是我们的法条有点怪点啊，就是说把检察官当当事人，其实这个其实都是被误解。其实检察官是一个很重要的司法机关啊，但是这我曾经写过2本书啊，就是检察官的东西，就把他角色都确定得很好，因为研究检察官呢，其实比这些律师呢，更花更时间更久，可是。现在呢，我们都被律师治国啊，然后律师呢，其实也把整个司法院啊，这里有司法院的代表啊，其实台湾的司法人员其实蛮可耻，因为他没有独立性啊，所以你们司法院代表也要回去告诉你们，你们跟国外的所谓的独立性的司法人员完全不一样，因为你们还有职等，还有官等，还有领薪水，还领法官奖金。然后你们的审判也是不好，因为你们的最高法院跟最高行政法院其实都秘密审理、书面审理，真的都没有延迟审理，这个都违反公开、公平、公正、公开审理。那秘密审理其实这个是真的很严重，其实这个，台湾的司法制度就出在这些人不懂的人来在搞，然后检察官其实。现在被贬为这个行政官，他们还很高兴啊。那法院组织法虽然没有改，但是他们已经把他们的法院全部拿掉了，然后现在检察官更是乐此不疲，要兼到行政执行署，兼到廉政署啊。那最近还打算要成立一个跟这个陈时中呢要合署，叫司法精神并验署啊，就是。我们知道，就是检察官业务越做越大，然后但是呢，他脱离原本刑事诉讼法上的检察官的功能，因为只有刑事诉讼法才基本上才有检察官的功能，其他的没有。但是他现在已经扩展到行政法，
扩张到各个领域去了啊。那像检察官，我们觉得今天要探讨这个检察官啊，他借调行政执行署的制度，这度好不好？这个他们虽然都有法律依据，然后现在又发生了一个问题。以前我们认识的检察官，像这严大和，他都跟我讲，他有十四职的很高啊。现在花姐其实十四职的也不算高，因为这最近呢，这个行政执行署里头呢都是十四职的，像分署的这个署长，这个林庆忠啊，不是总署的啊，他们叫做上署。大家知道哈，检察官行政执行署里头的内部公文啊，他称行政执行署内无康明路，那叫上署，底下呢叫做下署，这个非常的官僚啊。以前他们只有行政执行署，底下就是各地方的处，所以都叫署长就好。现在不是有分署长，然后就叫上署署长，啊下署署长，这关键就出来了，所以。司法院的人其实对于这个检查东西其实也不太了解，那其实原先也是来自于司法院要整肃人家检察官，那检察官会反制啊。那其实台湾的司法院也是很不好的一个单位啊，因为他们还有个司法院长，还有你说调派这些司法官去当他的幕僚，丧失了他原本的审判官的功能。所以其实台湾很多就是人格人偶，其实假面人，这个是最严重。所以这里啊，刚刚这个叶宏社长给我一本这个季庭长的开讲这本书啊，那这本书呢第一章呢就是在讲这个所谓的法官回避。其实法官回避是最重要的，所以但是我们的回避制度呢其实是规定在宪法上，我们有所谓的人民有诉愿、诉讼权利，那都要经过回避，还有宪法八十条要依据法律啊良心审判。那最主要的问题，整个都是一定要公正，所以公正法庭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我们虽然有规定，然后行政机关呢，像行政程序法有第九条有规定，要有利不利要一律注意。然后很多地方都要有刑事诉讼法也有对于这个当事人有利的事项都要一律注意，可是呢谈何容易呢？因为只要你里面呢搞所谓的行政组织，出了一个司法院，出了一个法务部，所以这些东西全部破掉，所以台湾根本没有司法，因为组织被破坏，因为里头有行政权力进来，所以造假很严重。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的一个问题就是造假，如果不清除造假，台湾永远没有司法改革可言，台湾的人司法官出去不会被尊重，因为他被人家控制，因为他不是独立的人，他没有人性尊严。所以我们知道我们现在三波段的假案破案，我们是讲这三波段其实涉及到的检察官，涉及到司法院，涉及到行政执行署，其实蛮严重的。其实台湾就国外的角度来看，台湾的司法是一个很可笑的司法，是大家觉得是假面司法，是真的不值一提的司法制度。所以你当司法官，虽然你钱领的很多，但是其实你人的尊严没有，你对人民没有尊严，人民也不会尊敬你。所以为什么司法官评比那么低呢？其实你法律人士非常优秀的，但是你进入到这个体制里头，你就一点都不优秀啊，你优秀不起来。你在当官期间啊，其实司法呢叫做官啊，叫裁判啊，对不对？所以用司法当官，就是要把你让你被套住，让你头脑歪掉啊，所以。这些我们年纪这么大，然后到国外那么久，那我们回到台湾，看到这年轻人，觉得他们真的很可怜。因为我们当时的时候，我们的老师很多都还敢抵抗体制，很多检察长像王建进，都敢抵抗法务部长。可是现在呢，没有一个
没有一个华丽可以称为人，都叫称官，都不是人。所以第一个问题，我们在讲三破案，第一个就是造假的所谓的检察官用假案来整容家。第二个的问题呢，就是霸凌的部分，法院里头非常多的霸凌，调查证据也不让人家调查，然后要不要延迟辩论也不让人家延迟辩论，然后其实整个问题在法律审。制度的霸凌，用书面秘密审，然后一定要律师出庭。可是书面审、秘密审有什么需要律师呢？对不对？那都是法官自己在决定。所以我们建议司法院，其实你们应该把司法院自己毁掉，恢复真正独立审判。可是你们派的人代表回去只会做密告，只会报告，但是不敢做建议。其实你们的功能太有限了，我觉得你们蛮可怜的、哦、但是这个制度使然，也不得不如此。所以这里头就2005年、2006年、啊、就发生所谓的不回避事实审跟所谓的法律审的不回避。所以这个案子里头不止这个哦，其实还有一个案子，他是双杀制度，人家在高院是赢的，到最高呢把人家判，另外一边上诉就判人家败诉，那败诉也甚至把原来的起诉都驳回，然后这也涉及到诉外裁判，被上诉人呢并没有说要驳回原告的起诉，结果竟然把原告的起诉驳回掉，但我觉得如果司法院你们要纠正这些东西呢，你们其实真的要好好纠正，不过你们大概都是等着要升官而已的、哦、因为你们等着要当司法院长，薪水很高一点，我觉得你们只是为了钱，我觉得在这里我觉得、哦、我真的看不起你们这些人，你们为了钱然后有些话不敢讲，如果敢讲我就看得起你，所以回去希望你敢讲。所以这个假面法官，这个霸凌老百姓，这个又没有违反审计利益，没有违反法官回避，其实是违反，然后用法官保留、法官解释，这东西轮得到你法官解释吗？被人家申请回避，被你自行要回避的人，你还能够自行解释吗？这当然不行啊，这是立法解释宪法的问题啊。所以我觉得台湾的制度整个让我们觉得很灰心，你知道吗？因为就是敢讲真话被压制，不敢讲真话，也被压，不敢讲真话被压制，不敢讲真话附和压制别人，霸凌别人，所以这是非常可耻的。所以反霸凌是在第二波我们要做的，就是反司法的霸凌，反这些系统的霸凌。那再第三波呢，就是所谓的执行官展开的变成也是行政官，但他还有检察官可以指挥警察，所以台湾的警察也很可怜啊，全部被指挥啊，所以到底他是行政官还是检察官？那检察官只有刑事诉讼法才有啊，那你怎么突然又有检察官呢、啊、那你根本是借调啊，就行政执行法的组织条例里头，他竟然要规定他以前在司法官的加级都可以职等都可以并用，所以这司法官跟行政官混在一起，所以我们到底现在检察官是刑事诉讼法的检察官，还是行政诉讼法的检察官，还是行政执行法的检察官，还是廉政署的检察官，已经乱套了。这次包括我们立法院啊，给他们这些乱套，为了他们的薪水，为了他们的待遇，所以这个最后就会变成开始进入贪渎，利用国家的钱。国家原本给14职等的检察官，只有最高检察总长才是14职等。还有高检署的检察长，说不定才是，但后面就演变的都不是了，演变都
人人几乎都是十四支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新竹不内湖康宁路署长副署长都是十四支的。虽然现在法官法有规定71条还是89条规定现在都不叫职等叫做候级，可是他是必须要到明年才要准用才开始，所以他还是职等。其实这换汤不换药、啊、他们虽然仿照教授一样是用职等、啊、对不对，但是跟教授不一样，教授敢什么话都敢讲出来，你们什么话都不敢讲出来，因为你们越乖升的越快，越不乖升的就升不起来，你们就会被强制退休。所以哈、哦，我们觉得今天派来的司法院代表，我不知道你回去能代表谁，对不对？你去的话，最好就要说习总理最好下台，对，最好不要这样继续干，继续领这么高的钱。然后，所以现在就进入到我们7月1号开始，我们就一个运动，就是反造假、反平反破坏启蒙运动。那这就是我们台大发起的这个运动，然后这运动呢，就是主要就是针对造假。好，那我的开始呢就这样讲，我们今天就是反造假，然后就是法官回避制度跟检察官借调行政执行署，检察官的扩张，然后为了奖金，然后里头还有为了要执行，竟然在今年3月5号，2020年3月5号就已经要求要钞票，要分绩效，然后执行是到7月31号，这公文都出来了。那这个问题怎么样？然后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其实这里头跟2018年的一个人事调动有关。2018年其实调动侯宽仁，调动这个陈英锦，调动李慧茹这些人，那这些人又进入跟以前的这个行政署长完全不一样的作为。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公文，这公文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在101年1月13号，大家可以把它拉进来看，这个是李树德里头针对新竹分署的署长叫刘邦秀，他就讲说，本案呢正由台北市国税局呢审理，本中不宜处以拍卖，请速予以协处中级及正级长李树德。然后他是说，这个东西，这个其实已经在这个81年的税单确定判决以后，这时李树德说这个不宜处、哦、所以他就给行政执行分署这个刘邦秀拿到这一单呢，就这个东西也真的在处理。2011年1月20号，这个就是因为这个所得税呢，81跟其他年度呢是属于同一事实所做的核课，所以停止执行。2011年停止执行，因为是同一事实。然后这里头也是停止执行，苗栗也是停止执行，都在2011年都停止执行。那我们知道他们其实公文换得很厉害啊，有正式公文，然后连稿都有传真过去了。那这个案件呢，也是在讲，这个就是行政执行署的澄清登记表，哦，澄清登记表。澄清登记表，他是说这个东西，可以按照行政执行法第9条第3项，可以依职权停止，或者是合法撤回，这有公文。所以这里头呢，这里头也有提到苗栗分局，大家都要执行，结果当时都要执行，都要停止，所以我们都可以找到公文啊、哦。然后这个也都是
都认为是不停止是有违法都有效，对不对？好，所以我们知道整个其实在101年还有在这个99年的时候，其实当时都已经可以按照依法来进行，而且移送机关已经要撤回，可是后面还是有问题啊，后面又衍生很多的问题，对不对？那当然这跟108年这个新署长还有分署长有关，因为他们里头有内部公文，他们就上署特别电话要求要严格要这件事情要落实，所以这里呢才会有奖金。所以各位记者朋友，如果你要知道，我待会给你他里头的内部公文。那我们当然知道这里头也有提到执行署组织法草案第一条到第九条有讲到，以后通过后司法官转任的待遇跟年资可以并进，所以你既然检察官已经是行政官，所以我们建议立法院呢，是不是要定出一个陈引锦条款，让他们全部回复行政官，他们的检察官的职务全部拿掉，他们不能够在行政官沾一沾，然后又回去检察官，然后又合并计算年资，然后薪水都合并计算在一起。我们待会请教司法院的代表，你们司法院可以调到别的单位去，又可以年资合并计算吗？没有哎，那法院没有，你为什么检察官可以这样合并计算？所以真的这案子就造假，让我们发现更多的假，所以我们有更多的假，使台湾的法治呢才能够更启蒙，反造假才会更进步，对不对？所以这里头还有一个2019年3月15号他们还公告奖励建议名单，然后奖励建议名单呢就是针对这个案子太极门这个案子奖励建议名单哦，然后建议名单的理由呢是奖励检举依据的理由，因为检举依据的理由是法务部调查局讲的，所以要奖励法务部调查局。其实这是犯罪人呢，这造假的东西，伪造不实登载，然后伪证，然后结果你行政执行署说要奖励检举。台湾造假成习，公然行政在公文书里头还拿国家的钱奖励他们，对不对？奖励检举依据跟理由是这个案子哦。所以执行情形当然列为考虑，因为这里头会牵涉到奖励的问题，所以我们现在面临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我们今天我已在台大教了30多年，也教过很多，现在在最高法院当过法官，也当最高检察署，也当过现在在当检察官的，我沉重的痛心的，我们觉得现在的年轻人其实太忽略你的人情，当法官的人不尊重别人人情，也不尊重自己是法官，即是司法人的人情，然后正然把假的当真的，认假不认真，然后你也竟然敢做出违反规避，一个人跨两个省，那这些人还当作优良的法官，所以这个严重性在这里。所以我们知道
台湾出的问题就是有一些人领特殊的钱，有一些人有这个权力很大，可以欺侮别人。所以我们现在要人民要抵抗，要真人权、真法治、真人民自己的钞票，要启蒙运动。我们没有造假，没有系统贪渎，没有霸凌，只有真实，只有正经。我们是标准的民主法治国家，我们不要做一个虚伪的民主法治国家。好，那这证据大家看得到，来，这个大家记得可以看的，这都有已经讲好了。2020年3月5号，准备刚那是2018年，对不对？2019年，现在是2020啊，每年都要讨论要分钱。一年之后还没忘掉，所以又要绩效要二分之一，一人分一半。所以你这个署长，你可以整人家没有错，但是你要不要放弃你检察官的考绩跟绩效？检察官的资历你要不要放弃掉？你现在竟然当行政官，你要不要宣誓你不要回检察官体系？要不要？你要廉洁嘛，你要公义嘛。那你既然是行政官，你就当个干干净净的行政官，不要当检察官。你要不要领司法加级？你根本不是在当检察官，领什么司法加级？你没有进入刑事诉讼程序里头，你就不是检察官，你已经在行政程序耶。你凭什么领检察官加级？全世界没有检察官不担任检察官职位领检察官加级，这个就造假。所以我们老百姓真的要为我们的反造假真的要努力。那我们也要建议，既然有司法院的代表，你要不要查一下黄淑玲法官在这里做出作弊的判决？黄淑玲竟然可以针对同一事实做了四次调查，然后里头有准备程序、证据调查、事情和解，然后引用的都是他的资料，然后又到最高法院去当法官，省级利益在一起。所以我们建议司法院的代表，请你能够做一个报告，针对黄淑玲这种带有我们叫做共谋式的，不应该这样做的，英文名字叫做 conspiracy， 叫做我们叫联合行为、作弊行为，拒绝不回避，这个要不要调查？还有徐武峰也要调查。徐武峰、沈应南他们为什么可以5年同一事实1/5判人家败诉，1/4判人家胜诉？天下哪有这样做的，对不对？你按照大法官解释里头也有个一号解释呢，就同一事实必须同一确定、同一基础，不能够做分歧。这个任何人都知道。我们知道，如果这个是一个税单，我们举个例子让大家清楚好了，在1996、1997透过调查局，然后呢制造出的一个伪钞，这个案件是这样做出来的。侯冠仁在1996，然后在后来起诉了以后，1997年4月15号起诉以后，陈慧生看到了以后，以后都没有所谓的税的问题，因为他说逃漏税、税监法只有调查局，但调查局根本不是税务单位嘛，怎么会有逃漏税监法？对不对？就他都看不懂。那调查局报告里头漏了一大堆啊，那边漏掉什么东西，那漏掉什么东西，那都是造假的。后来就去询问呢，给这个台北国税局啊，台北国税局北区吧啊，那审查三哥，那审查三哥史业生呢就找简真寿，简真寿在2天内呢做出一个查缉案件调查报告书，完全抄调查局，那里头整个都是造假的，那这个东西整个都造假，都是有刑事责任的，那这个
就好像这个是一个造假的税单，假税单，第一张假税单。那我们问你，如果这个比例说是一个假钞，在当时印出的这一批假钞，然后假钞在里头竟然确定24年，竟然有1/6的假钞是真钞，还可以用这个东西确认它是真钞，没有问题。所以行使真钞、行使假钞也是犯罪哦。然后其他1/6是真是假钞，就要没收啊等等，对，就不了了之。那假税单可以同一批的假税单，1/6是假税单，但被黄淑麟、徐汝峰认证过，被你们这些司法院的法官认证过，以后就变成真钞。现在还可以到行政执行署，假税单变成真税单，还可以执行，荒谬吗？这么荒谬的事情，你还要继续骗我？所以整个荒谬点在这个公文。2018年1月2日，其实他们3个月以前呢就已经去就职了。其实，在2017年9月25日，这些人都就职，然后公文。总统府的公文是3个月以后才发布，这叫7401号，可怕的数目。因为后面在100年还是101年，问卷调查也是7401件。然后这里头呢，你有注意到陈英锦、李慧茹、何宽仁，然后还有后面还有一个林庆忠，那这些人。都是以前的前后同行，然后陈英锦呢是很年轻，33起，可以做到14次，33起，我在台大教那已经是很后面的，我在台大教的学生，像这个。现在的教授叫林义雄，那都是我的学生，很多像各大学蛮多教授都是我，那都那33级已经很后面，那你可以现在到顶点，那为什么14职等的人想去干12职等、11职等的官？为什么？因为他去那边年资都可以并算，没干检察官。回来干行政官干一干，最后只要回去退休前呢，再回检察署再干一干就可以。这里张明珠也是一个例子啊，他就干一干新竹这个处长，然后后来又回到地检署，然后后来现在退下来当律师。所以台湾的法治就是在乱，你是检察官就检察官，行政官就行政官。现在你全部把这些检察官跟所有人全部安得到你法务部长底下，以前法务部长不能够管人事，不能够管这些这么多东西，现在这些都是法务部的组织法的次级单位。然后你知道真正的检察署、最高检察还有这个高检署都挪到后面去了，所以法务部真的是行政机关。既然行政机关呢，那怎么可以还用法官法来准用呢？对不对？所以我们建议司法院呢，你们要不要法官法的准用条把它删掉、啊、不要让他们再进来。司法院代表、在哪里？你们来，司法院代表，你建议一下、哦、把他们的准用删掉，因为他们已经是行政官，好不好、啊、他们真的没有真的做司法的业务啊，对啊，所以这个真的蛮严重的、哦、所以其实今天我们也请林孟煌也要来、哦、其实这是针对台湾整个法治的进步，要么你就真的当检察官、当司法官，不要去做外务，然后你也不要去做廉政署这些东西来搞这些东西。然后我们也建议一下，如果继续这样乱搞，以后行政执行呢所做的不拍。不拍啊，这法务部的拍卖不能够称为法拍，因为他们已经不是法院，他们是部，对不对？所以
行政执行法在准用强制执行法，还外面还称为法拍，名不正实不符。其实做得这么不好，其实我们建议行政执行的查封拍卖回归司法院，好不好？我们那司法院，这个地方法院，那你还可以从地方法院、高等法院、最高法院还可以救济啊。那你现在球员兼裁判，现在很乱啊，所以这都是陈英锦造出来的啊。所以我们后面后续还有很多一二三再四，我们也是大概有100多个运动要做啊，这要让台湾反造假进入正常化。好，那我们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当前的检察官、行政官搞不清楚，所以按照组织法里头呢，他们已经最高检已经不是第一署，其实我是给他好称呼了。其实他自己单位最高检挪到后面去了，现在最高检我们给他讲叫一署，然后检察二署、三署、四署，以后还有五署，所以你知道，这真的是行政机关。这不是司法机关，所以他不应该纳到法官法，不应该准用他们的加急，不应该，因为业务做这么大。其实我针对很多检察官都蛮优秀，人家也奉公守法，但是现在因为为了钱嘛，为了扩张业务嘛，所以这个始作俑者最坏的人叫做陈定南，陈定南扩张这些业务，使得他用企业化经营，根本不懂得法律啊。有钱没有良心，没有正义，这个就不对了。我们当司法人员、当法律人，就是不能有钱，不能没有良心，要有良心，要有正义。所以我们今天这边还有两句话啊，两句话在哪里？又不见了。有两个小标语在哪？右边后方。哦，对，这里。这里是假面行政执行官，有了行政钱就作威作福，有了奖金的钱就为了自己敛财，然后这时又要害我们的检察官，所以我们的最高检还有高检及其分析的分检啊。高分检还有地检，大家都要起来维护我们，不要跟行政执行官分在一起，不要再借调。那再来呢，什么是小人？就是手里有一丁点的钱币就用到极致的人。然后这个东西呢，这个哈，是曾国藩呢，他当时在讲，对不对？他讲这些滥用权力的，然后李鸿章啊，然后他们讲是抓个癞蛤蟆就要把他拽出屎，然后班和俘虏扣出子，就是要这样搞。你知道，这就是我们目前有些假面人万分之一的司法人员，让99999%的法律人蒙羞啊，对不对？所以这个运动呢非常重要。好，那我接着后面再讲，前面也不能讲太多。好，那我们就麻烦来，请你再讲。对，我们就是不是从来从我们的医学教授，从这个医学教授，那你那边也认识，对，我们就请这个医学教授呢。各位长，我是董总退休医师郭正廉，我是阳明大学医学院教授，我也创了一个医学研究所的急诊及重症医学研究所，是世界唯一的研究所。那我不是医师了啊，那法律我本身不是很懂那些条文，但是我觉得医学跟法律其实是一样的。我在30年前就写过一篇文章啊，说我们医生要诊断一个病人，大家做很多检查，抽血、心电图、肺功能、X 光、电脑断层、MRI， 就是收集证据。然后我们根据这个证据，再来找适当的医生，就是医师哦。
前面收集证据都是那个检验室帮我们收集，那那个比较年轻的医生去操作那些事情。收集证据之后，主治医师甚至一群主治医师在共同判断，他很像法官一样。然后我们根据什么？根据医学的知识、医学的事实来判断说，啊，你有高血压，你有糖尿病，啊，你有肾脏衰竭，你有呼吸衰竭什么？那我们每做一个判断判决，都是根据事实，根据实验检验室的结果。所以我常说，我们其实跟司法院是一样，做检察等于检察官，做判决说你是什么病，就是司法官，就是法官。啊，你们是根据法条，我们是根据天条。因为你血糖高 ，HbA1c 高，这个不是真的定的，这是老天定的，你就糖尿病，是根据天条。所以我后来来看哈，竟然可以捏造不死的这个什么起诉啊这些东西哈，我们是觉得很莫名其妙，很不可思议的哈。在人间的司法判断，照讲应该也是科学判断，应该根据事实，根据 DNA， 你要说这个人是曾经包括发生过什么事情，你留下来的那个什么唾液啦、血液啦，那些蛛丝马迹里面的 DNA 检测，说好是某某人犯的案子，是根据这个判案啊，所以这部分是跟医学相通的啊。然后我们抓到你，判断抓到说你犯了什么罪。啊，这也是根据那个事实法条，但是竟然今天我们来开这个公听会，竟然发现是有人捏造一些不实的奖金、不实的金额、不实的这个罪名，拿来判。那我觉得说，哎，这个奇怪，怎么会这样子？这种事情怎么可能发生在现在的这个司法体系呢？而且竟然是发生了，那么为什么没有发生呢？为什么说是有发生呢？今天司法的为什么的那个人民的公平，那个社会信任度很低？为什么蔡英文在选总统的时候，他说要司法改革，获得最多掌声？可见刚才陈总教授讲的没有错，是有些少数的那个司法人员把整个事情搞坏了，把整个那个民意搞坏了。那再来就是说，有些我们医生要去看病要干嘛？比如说我们要做研究，我们要审这个审下的论文，我们就要回避。这个如果曾经是我的学生，他要升等。我当教授的，我不能说这种学生我就来当那个评审委员。我们要做人体试验委员会，我们要去审判什么东西，都要回避原则。但是我们的司法院竟然没有回避原则，竟然是不同的审级，竟然同一个法官。那如果同一个法官，你就一个人审就好了，为什么要分好几个审呢？那你分了那个不同审级，表示说你还有救济的那个路径。如果同一个法官还有什么救济呢？连这种最简单的 common sense， 竟然司法体系都有。这个很莫名其妙，所以我们觉得说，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那当然，难怪司法院的这个公平性很差。那就自己说，我们今天的主题是要反造假运动哦。那我对不起哦，我想各位可能有些认识我了哦，我也是扁人会的理事长哦。那我是半赌出家，我认识阿扁，阿扁不认识我，但是他出事之后，我第一个跳出来哦，我在龙总来护航他，让他不要有一些恐惧。那所以我后来一直在支持阿扁。那扁案很简单，竟然可以用伪证还可以判罪，所以这个证据是假的。刚才讲的是造假，我们医生不可能去造假说你没有糖尿病，然后给你伪造一个数据说你糖尿病，不可能，根据事实。你这个证据竟然是伪证，还可以一直审判下去，然后竟然判的罪名是莫须有的罪名，叫做实质影响力。这个中华民国法律没有这一条，竟然可以判案，而且可以执行到今天，啊，竟然整个司法界都没有任何的反省。然后这个握有这个扭转这个错误判决的这个总统，他可以特赦，他也不来扭转。这个即使如果特赦不是特赦陈水扁，是特赦司法体系，那你们乱判了。所以今天这个陈志龙教授找我来，我非常赞成，因为我觉得他们的司法确实需要人家来处理。那我觉得今天整个政解细节，我想我不是很了解这个司法体系的一些繁繁复复的一些细节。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说，司法体系哦，没有一个 feedback control system， 就是逆回馈控制。我们今天我们医生如果是把一个病人判诊断错误了，真的致死了，比如他是心肌梗塞，结果诊断是胃痛，就变成死于心肌梗塞。他在讲这个是其实也不是他故意那个把他误诊，是他根据他当时的认知去判断说他没有心肌梗塞，他是胃痛，那是误判。这样误判造假应该是没罪，因为他根据他当时的证据，他实质他这样判的，说他是胃痛不是心肌梗塞。但是这东西如果抓出来的话，实际上我们医生要负很大责任，也被司法体系判罪，甚至判很多那个很高兴的赔偿。
我们是有些非被感动，就是说我们的审判、我们的判决、我们的处置是要有个非被感动，所以台湾的医界其实还蛮好的了啊、哦。我想这次经过这次的这个 COVID-19， 大家可以感觉到说，其实我们台湾的医界在世界上公平平等是大概世界 number one number two 的了。但是为什么我们今天竟然可以说我们司法体系会这样子，是因为司法体系没有非被感动。今天法官判错了。恐龙法官骂了一大堆，这法官也没有事，没事，从来没听说哪个法官、哪个司法官，因为他的判断错误，而竟然是要那个要负责任的。没有那个案子，听说法院每一个法条是这样子说，他即使判断错都不用负责任的。所以我常常鼓励人家问我说啊，他孩子要想读医生哦，同事说他小孩想读医生，我说现在一当医生是已经是没落的那个行业了，赶快去当法官了。法官乱判没有事了、啊，当医生啊，你造谣误判，即使不是你的错，只是你当时的证据不足。也许我们医生的判断，即使在急诊室在交病哦，是瞬间马上要做判断的。然后师傅你说啊，你刚刚帮判断是当时那瞬间判断的时候，当然可能因为他当时判断。那你事后在事后诸葛说他判断错误，但是呢还是有责任哦。那被告者还是判刑哦，而且赔很重哎，几千万呢。看了一辈子的，当一辈子医生，赚了一栋房子就这样送给人家了，但是司法体系也没有任何责任，没有任何责任了、啊。把阿扁总统误判了这些那个大法官、那个法官，没事啊，还可以领钱，啊，还可以升官，还可以升官啊，当什么庭长啊？然后那些我们车上常常一些恐龙法官啊，被讲出来一大堆恐龙法官，都没事啊，没人有事啊，检察官耐心起诉也没事啊。今天我看到这个同样的这个侯冠的法官，又是扁担的侯冠的法官呢、啊。这个太近了，这个侯冠的，同侯冠的，他竟然可以搞出这么多事情，他有事吗？没事，他有事了、啊，是好事了、啊，是升官了、啊。连政府副署长啊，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今天发生在司法体系很多事情，照我从医生的观点来看，医学教授的观点来看是，这是莫名其妙，实在是颠倒是非了、啊。所以今天陈志龙教授看得起我，找我来。那我想我不懂法条，但是我可以以旁边人的身份来看，来给一些意见。那你说我不懂吗？其实懂，因为我刚才已经讲了，其实司法跟法院是跟我们医生是一样的，你们是根据法条判案，我们是根据天条判案的。你们判错会死，我们判错也会死，但是我们就要负责任啦。啊，很多法官是我们不要负责任的啦，所以其实我也想转行当法官呢，真爽，你知道吗？这里有司法人代表。转任，第一个医师转任法官，看到我的年资能不能照一算，并算，我在那个天的法那个教授的这个年资照算，哎，照算加级也没有法务部的代表，没有，对，法务部隐藏的代表也可以，回去我知道法务部哈、哦，你看他们的第五条，他现在已经把。最高检跟台高检丢到第五条的第五款第六款，然后前面呢是调查局、行政执行署、廉政署、矫正署，所以检察单位呢真的检察刑事诉讼法已经到第五等第六等，那这样还要给他法官法准用吗？这里哦，我觉得连这个基本的三权分立的原则都违反了。这种事情台湾竟然可以发生，全世界都知道三权，行政、立法、司法是互相制衡的，对不对？三权是分立的，这台湾可以搞出来，行政跟立法可以搞，行政跟司法可以搞在一起。对，刚才这样讲说那个他那个法务部行政执行署又是检察官又是行政官，那到底是哪一权呢？是行政权还是司法权？我们台湾竟然连这种破坏三权分立的这种事情都可以做出来，难怪有人说台湾 number one， 真是 number one， 乱搞。好了，我讲我就不要讲太多，大家。我补充一下，他们有好多东西在规范他们，有法院组织法，然后也有这个所谓的法务部组织法，还有说行政执行署的组织法，然后还有法官法，所以他们的待遇哈。按照法官法来准用，他们是法官，然后法官领加级，对不对？像史忠立呢，他的法官呢是特殊的，他给到30几万，一般的法官呢，
到前面的二十，他们现在是24还是26？现在改我搞不清楚。到顶的大概18，现在到快到20。其实法官很多钱哦，台湾法官是比一般人很多钱哦。然后在准用法官、检察官准用法官也一样很多钱。然后他现在调到行政官来做，然后年资又照样借调，所以台湾的法官是比德国的法官还多钱哦。但是你们是经不起人家批评的，德国的人法官可以批评的，可以挑战他。在国家要挑战，要跟人家对话才是真的人。结果你们现在都不要对话，然后到最高法院、最高行政法院秘密审理，躲在家里不敢出来，那怎么听讼呢？然后最上面还有一个司法院在控制人事，所以司法院是最大的行政院啊。现在行政院长还没那么大，所以行政院长是小行政院长，司法院长是大行政院长，因为你拿薪水来比就知道。所以台湾的制度是天下最乱的制度，造假制度，其实司法体系也要检讨。好，不要再讲了，因为你们代表，其实你也可以当面呛我哦，这对话才对。那个，我叫黄月红，我是法制时报社长，我在台湾唯一的一份工作就是跑司法新闻，跑了40多年。大概半年前呢，我开始封笔不想写，因为我觉得再写也没有用，因为台湾的司法体制，不只有司法体制，整个台湾呢，整个国家呢，角头化，割头了，那个调查堂，调查局成为调查堂，检察署成为检察堂，国税局成为国税堂，那这个帮主大概就是法务帮帮主哦，蔡清祥啦、啊，司法帮帮主那个许仲立，角头化。为什么呢？因为一个正常国家呢，公务员是以守法为第一原则。那如果不守法，其实你就跟黑道没有两样的。哦，黑道认为隔壁那个很不孝，就把他拖出来打。哦，大家点亮点就哦，他教训了不孝的孩子。哦，鼓掌，这是黑道帮派。哦，但是法治国家呢，不会，你不能因为看他不顺眼，就让他不孝，就把他抓出来打。但是呢，就像刚才陈志荣教授说的，检察官调到执行署，都在查税、查逃漏税、查欠缴不缴的，已经完跟检察义务完全无关，还在领检察加级，而且这个检察加级呢，将来还退加到他的退休金里面去，这完全不守法。那按照法治国家，你没有干这个事情，怎么可以领钱？因为角头，我们现在国家治理是用角头化，只要干头格阿公也在念，你得在念。法律说不行，那就行了。那谁是法律最逗的一道墙？大法官呢？结果大法官像小狗一样，下雨天过来就可以过来了。哦，那至于这个回避呢，是我跑司法新闻40年来非常好奇，也觉得非常有趣的一个题目。哦，所以陈志荣教授找我来的时候，我说好，这个题目非常有兴趣。为什么？因为我跑这么久的司法新闻，我发现台湾有两种职业哦，犯错是不必负责任的。一般任何人哦，做任何职业，你犯错都要负责任。比如说你做清洁工没清洁好，你要找他重新清洁好。哦，甚至呢，立委呢讲错话，可能选票就会流失。哦，任何行业你做错事情都要负责任。有两个行业做错事情不负责任，一个是算命的，一个是司法官。因为我很少听到算命的算不准呢，被打会被要求退钱的，顶多就是下次不找他。哦，那如果这两个行业一样都是犯错不负责任，但算命的算不准，我还可以不找他。可是检察官、法官呢？他不公平，我却不能要求换人。但是刚才大家注意哦，刑事诉讼法哦，我大哥是大法官黄元清，他当过监委，他跟我讲，
诉讼法都是用来管官员的，民事诉讼法、刑事诉讼法都是用来管官员的。所以刑事诉讼法里面第三章明文规定法院职员的回避，可是呢，你写上去的，你只要，而且回避有两种，是强制回避，一种是申请回避，一种是你碰到这些状况就一定要回避，你是前审法官就一定要回避，嘿，明哥讲哎，另外一种是你可以申请回避，但是呢，在台湾哦，你申请回避从来没有准过。以前司法院有个秘书长叫林国贤，有一次我跟他聊天，问他说，哎，贤啊，给您申请回避都没准啊。那他是专门修刑法的，他冷静想了一下说，哎，对哦，好像真的没有准过。那我为了这个问题呢，也曾经问过台湾最高法院的庭长，已经退休也过世的纪俊前地庭长，他是一个非常被尊重的一个优秀的庭长。那我在访问他的时候，我就问他说，为什么会这样子？原来呢，在民国79年呢，最高法院就做了一个解释，那个解释就是说，除非任何白痴看起来那个法官都是不公正的，不然你的主观要求都是不会准的。那个在79年台抗制318号呢，就写成大概是这样的例子。好，再举个最简单的例子，两个人打官司，这一边申请的证据法官都调查，这一边申请的法官都不调查，那原告这一边一定跟我讲，按就不公平嘛，被告人准，我原告人没准，那我申请回避，也是不准。啊，这个最有名的例子哦，最有名的例子，但是可以点名的，就是洪英花告司法院院长跟秘书长，洪英花申请的证人，法官通通不传，其中有个证人就是钱建龙法官，他还答应洪英花说，你只要传票来，我愿意去。就是原告也申请，证人也愿意，法官还是不传。结果洪英花申请说，那这个法官这么偏颇，那我不要他换可以吧？我换个法官，不准。所以台湾的司法为什么众人骂得这么凄惨，这么用力？我二月这秒诶，就白讲，乡亲啊，咱若去人诶家去啊参加喜事，人拢常讲，啊你想啥？你想好啊，今仔卖来啦，新郎新娘吼，今仔你无爱拄着想好诶啦。这是啥？那足简单呀！这几百年来、几千年来回避呀、啊，人家讨个吉祥啊。这是咱日常生活的礼仪呀、啊。是安怎？我伫法院，迄个法官明明的足歪的，讲话拢总偏对方。结果我甲申请回避未准，对啊，我十几档，到尾二十几档，前一届甲李涛拍官司。嘿，法官，你给他问回去，你这种什么观念啊？啊，我用判决书告诉你。啊，传李涛来，李先生，麻烦你请坐。李先生，你还有什么话要讲没有？李先生，怎么样？但是，这个申请比较有趣，因为呢，我那个申请书呢，写说呢，李涛呢曾经是当年男人、女人性幻想的前三名的人物，这个法官，这个女法官，对他呢这么谄媚恶语，很难起公平。一审把我驳掉，二审认为我的理由是成立的，撤销要让他重裁，这大概是唯一的一次。所以回避制度是我们打官司的一个最基本的人权落实。那要改善这一点呢，今天都没有立委来，很可惜、哦、其实台湾以前呢，法官判德义科罚金的罪呢，是由检察官决定要不要让他一个罚金，而且往往是不准为原则，准为例外。结果呢，就造成检察官跟法警串通，跟当事人拿钱，才改变成一颗罚金。所以后来法务部就下令，任何判一颗罚金的罪，以准一颗罚金为原则，不准一颗罚金为例外。所以问题就解决了。其实法务部跟司法院应该明定，任何百姓申请法官、检察官回避，要以准为原则，不准为例外。只要这样的一个行政命令都不必修法，这样的一个行政命令以后老百姓
就可以像在算命一样，不准的我不给你算，可以吧？你们犯错从来不负责任，中华民国国家赔偿法第十三条，司法官员犯错是不必负责任的，明文规定国家赔偿法排除司法官员的错误是不赔偿的。既然你们国家赔偿法都豁免你们犯错不赔偿，那为什么我的回避要以不准为原则？所以我们在这里慎重呼吁，今后任命任何的申请法官检察官回避要以准为原则，不准为例外，不准要说明为什么不准，准是不需要理由。如果这样可以改变，老百姓的怨气至少可以少掉一半。所以今天呢，很高兴能够参与曾教授推出这个探讨回避问题，因为这个回避问题从民国七十九年就写了一个最高法院的解释，给来白死的。哦，除非差不多定义法官若无跳来拍你的，你申请拢未准啦。哦，啊是法官若无当场起效，拢未准。哦，啊那个人写在七十九年台抗制最高法院七十九年台抗制318号，那是一个很离谱的判决跟解释，而且这个解释呢，拘束到连红樱花遭受那么不公平的审判程序都不准。红樱花要求传法官当证人，法官也同意当证人，结果承办的法官说不传就不传。在这么不公平的情形下，他说那不然我申请回避，你回避换人好不好？他也不回避。这就是中华民国的司法，这就是我们的国家正在走向角头化、帮派化最明显的现象。因为我们一切的治理不照法律来，都是上面说了算，上面说要参审制，所有的立委就是走的参审制，门口静坐的怎么主张陪审制他就是不听。按照宪法，大法官是在弹劾总统的，但是总统可以打电话下一天叫大法官跑不过去，这就是帮派化、角头化最明显的现象。所以很荣幸能参与陈教授主办的这个座谈，希望透过各种呼吁，台湾一定要赶快走向法治化，不要再角头化，不要有那么多的调查堂、国税堂、检察堂。那台北地院叫北院堂，士林地院叫地院堂，帮主叫许宗立，这个是台湾在21世纪最大的悲哀啊！很感谢陈振荣教授举办这个公听会，谢谢大家。我们现在稍微休息个两分钟左右，因为我们在中间稍微休息一下，那因为立法院我们来等这个委员啊，等他一下下，好，那我们现在休息一下，大家可以交谈一下，然后我们可以跟司法院的官员呢请教一下，跟法务部的官员请教一下，我们都是需要99%的人民呢，大家来追求我们真正的法治社会，好，稍微休息一下，让我们有个中间的谈话时间，好，谢谢。源自宗教扫黑的太极门冤案，检察官违法侦办起诉太极门，并移送国税局重税重罚。99年6月17日，立法院公听会，财政部、国税局承诺解决案件，然违法课税却延续至今。96年最高法院判决确定无罪无税，98年获国家冤狱赔偿，财政部、国税局既应依照刑事判决撤销违法税单。刑案1、2、3审皆无罪确定，判决亦表示弟子赠与掌门之敬师礼，
是属于赠与性质，依所得税法第四条第十七款属于免税所得。弟子间的代办练功服等由师兄姐代办，并非盈利贩售，至今十多年来还是依侯宽仁当初不实不法的起诉书继续在发单课税，伪造文书，隐匿书证，不断的欺上瞒下，欺骗所有的立法委员，欺骗监察委员，欺骗法官，欺骗媒体，欺骗社会大众，欺骗我们善良的百姓。我知道说这些问题的确是已经浪费了不少的国家的成本了，讲不好听这个叫动摇五院，你知道，动摇国本。在整个的一个检查体系还太极门清白了，那你看看，难道我们税监单位的调查会比司法调查的还要清楚吗？一个案子缠讼了十几年，心中的痛苦啊，手上的折磨啊，那个精神的赔偿啊，你要怎么去赔他呢？弟子包红包，敬师礼，这个是我们的文化中的一个弟子对师父的尊重，从来就没有因为这个被拿来课税的。中华武术协会、气功协会还有台北市国术会在1992年10月间也曾经发函公开声明，本会所属的团体会员从没有因为弟子赠与敬师礼而被税捐机关课征税捐的事情。国税局这一次这个事件啊，对太极门课税已经严重的侮辱到全国的气功武术啊传统国术的团体。在这个我们的这个刑案方面，我们的司法方面哈，我们已经是三审判决定谳，太极门胜诉。然后呢，这个国税局方面，我们在行政法院的体系也是上诉到最高行政法院，最终判决定谳，三审定谳也是太极门胜诉。在国税局在财政部内部的诉愿委员会，太极门也是胜诉，监察院呢也是说太极门是个冤案。我已经想不出哈，然后有在这个立法院有这么多的立法委员质询，我已经想不出说我们的这个国家的法治体系里面哈还有哪一条路可以走，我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了。我们国家的法治体系是这样设计的吗？一个案子十几年没有办法去为人民来解决，我们的行政部门必须去负全责。在于我们行政部门得以做行政裁量权的时候，应当要以人民的租税人权的保障为最大的一个宗旨精神跟目标。敬师礼它的意义啊，它的行为啊，是捐赠呢还是补习班的所得？太极门的经济上的实质意义呢，第一呢，这个缴敬师礼是要下跪的，跟全台湾全世界的补习班不太一样。第二呢，它是永久期间，这很奇怪呢，补习班上课都有一定期间，有些补习班是哦，你考不上还可以再补啊，可是这个太极门这个气功是越练越久，身体越强壮啊，它如果整个定义都不太一样啊。犯罪所得我们用没收，好，那如果不是犯罪所得我们就用课税，这个是不能两立的哦。那我觉得很奇怪，就是说他在侦查过程中啊、哦，在判决中就把这个讯息透露给这个税捐机关去，要他去查税。那、哦、我觉得这个就不能两立啊，这个事实上很矛盾，同时也为了一起回波恶法，因为有一个对，有一个就是错的、啊。国税局当初在发单课税的时候，并没有做任何的实质调查，直接就依照这个不法起诉书的移送资料就发单课税了。在监察院1998年9月2号财政及经济委员会第四届第三十一次的会议决议里面，就提出了纠正。在他们1998年台财制第098220593号函式的调查意见书里面也讲到，国税局对于办理太极门的税务案件，设有未善尽核实调查的责任，而且没有依照职权厘清案官的所得性质，涉嫌有明显的代失，而且依据这个所得的函查结果做成的函查清单的记载内容草率，没有善尽对纳税义务人有利不利均应注意的这个严重的缺失，要求国税局必须要做出改善。太极门没有会员，也没有什么学员，也没有老师，就两个字叫什么？师父。市长郭明章，每一个都写赠与，这是我的赠与，
还有一个没有写的，郑瑜，郑瑜，郑瑜，都是郑瑜啦。郑瑜姓职，这后面也是三十个都是。他们说我们没有人说我们是郑瑜，我们也可以啊。这个请市长看，这个也可以请委员看一下，都是说郑瑜啦。今天郑瑜是我跟我师父的问题，他凭什么来认定？对，他凭什么来认定？对，这是我的钱。就算要课税，课我啊，就要课税，课赠与人啊，就是课受赠人啊。而且啊，我只要一年，不要超过一百万，那个时候是一百万啊，关他们什么事？你凭什么来认定我？我跟我师父之间的赠与的关系，这十几年啊，我们太极门弟子非常非常痛苦的比赛，我包个净师礼啊，赠与给我的师父，弄到最后这些钱呢？这近视里，我正眼师傅的近视里，被这些官员用来诬陷我师傅的那种罪证啊！我们每个人都痛苦啊，暗夜悲泣啊，每个泪都流到不会再流了啊！我们练武之人啊，不会再受到这种委屈了。如果说今天不解决，这不解决的话，就是力争抗争到底。只要太极门的案子没有解决的话，根本诸事就没有人权了啦！这么多人。早就都没有办法平反的话，那还有什么人权可谈的？现在人都在这里，资料要提供给你看，鬼头卡弄东西。那你们明明知道这个已经是错了，你们以前讲的好像有点疑问了，你们还要一昧的错下去，安尼是唔好的啦。请财政部在两个月内对于本事件哦，尽速作一结论，到底怎么办？到底你们要怎样麦克托说啊？如果中芯国际签上来啊，签上到财政部来，因为中芯国际让他一个局承担责任也不好了，那签上来好不好？我就做这样的表达。好，我们就照着刚刚这个次长的这样的一个说辞哈、啊，那我们就把这个中芯局的这一个意见呢、啊，那么签请财政部。就是撤销的话，那么这个就是。啊，撤回是吧？好，那我们就由我们中芯局正式签到部里面去。公听会后，财政部部长在1999年7月22号用一个正式的签呈回复给田秋瑾委员，也给了涂醒哲办公室，然后在30号也用函给周守训委员，均明白表示说，他们已经请中区国税局依照税捐稽征法第40条办理，他们愿意用税捐稽征法第40条撤回。中区国税局呢，他原本依照财政部的签呈是要去做撤回执行的动作，可是他没有撤回执行，反而还行文给新竹分署行政执行法第9条第3项但书的规定，请你停止执行。可是依照公听会的决议，他应该去把它撤回执行才对啊，怎么可以推给新竹分署呢？所以当时中区国税局给新竹分署的函还有提到说，80年、82年到85年度还在诉愿中。中区国税局自己说，如果诉愿后有不同的见解，恐影响纳税人权益甚巨，要求新竹分署去做停止执行的动作。可是现在呢，80年、82年到85年度的已经更正为零啦、啊，可以证明81年度确定判决是一个错误。81年度怎么可以有不同的见解，还继续违法执行？所以根本是一个致使错误的违法。中区国税局应该要撤回执行才对。96年最高法院判决认定，净失礼为赠与性质，属免税所得。101年国税局公告调查，7401份证据100%证明净失礼为赠与，国税局也承认太极门不是补习班。107年最高行政法院判决更认定太极门是气功武术修行团体。108年国税局将80、82至85年度课税处分更正为零，却独将81年度净失礼当作补习班学费课税重罚。从99年到现在，几千个日子又过去了，国税局依然没有撤回执行，
依然进行拍卖抢夺名产。